上心眼儿。哎，虎皮蒜虎皮啊！今天给大伙整个蒜虎皮了啊！这是老板的口皮，都是100块，就这么干。硬了，冬天都硬了。照样拿你。哇，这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天冷了，4包白了，口皮也硬了。哎，也得干呐。哎，这口皮太硬了。嘿，这个给我拿整了吧。怎么样？照样拿你。